我们从房车营地出来之后呢，把水加满了，把电加满了，把车停到了这个停车场这边来。后边呢就是一个大广场，旁边呢就是一条主干道，估计晚上没什么车，也不会特别的吵。这里也停半个小时啊，5毛钱才，一天封顶也就是18块钱。刚刚收了一个快递，是给6·1买的一个玩具，买了一个特别大的玩具啊，现在打开给他看一下，特别长。噔噔噔，看看这个，外边裹的是一层牛皮，啊不对，里边是牛皮，外边好像是一层什么呀？冻鸡肉。适用范围4个月以上的中大型犬。现在它是中型犬，但是呢也合适了。现在打开看，给它看一下咬不咬。要不是我也买的棍子，这就是个棍子，你看。能不能把它弄断它呀？弄不断，来。哎，不对，这样玩。你这么玩6·1。对，6·1，你先把中间咬完了，咬完了之后，我再给你伸过去啊，这样一天吃一点，一天吃一点，给你慢慢磨牙，慢慢咬吧，6·1。这根棍子啊，估计你能咬个10天半个月的，哎，咬的还挺带劲，好吃吧？给你转一圈，来，给你转一圈。开心的嘞。现在想办法把这袋桌子椅子呢固定这个爬梯上面，哎，这样固定着，这样的话就能给后备箱省出很多空间了。现在试一下它的结实程度，如果它跑乱路的话，怕它颠下来啊。我整个人的脚都已经离地了。可以，没有问题，绑得很结实。刚去扔垃圾回来，看到我车底下有一条狗躺在下面。嘿，你是不是走丢了？还带了绳子啊？你还带了绳子，是不是走丢了你？那么瘦啊！走丢了吧你啊？嘿，狗子，你吃饭没有啊？握手 ？No。好，给你拿点狗粮吧，好不好？小齐，你拿点6·1的狗粮给他。他带着那个脖套，然后很瘦，不知道是不是走丢了流浪狗。你拿点狗粮给他，在那柜子底下。来，过来，来。看你吃不吃啊？先给你放一点点。不吃啊？你还挺挑食。不吃啊？你咋了？你在我车底下？啊？就像母狗，腿上好像还有点皮肤病，这个腿上面这个。我再给你试试这款狗粮，我不能摸你，我们家6·1还没有打针呢，你吃一下，看你吃不吃。你太挑食了，太挑食了。我感觉应该是主人就在附近。你看那个绳子用的是比较老的，不要在我车底下啦，万一我一会儿没有看到的话压着你，看见没有？这个狗粮你也不怎么吃。6·1可爱吃了这个狗粮了。我走了啊，不管你了，拜拜，不跟你玩了。
找你主人去吧。六一，还是我们在六一不挑食，什么都吃，是不是啊？六一，是不是？走，出去玩去了。走啦，出去玩去了，来带上，带上。啊，走。哦，我以为它是耳螨呢。它会去挠，挠了之后有可能挠破导致的这种东西。马氏菌可臭了。哦，痒，又痒又痛的，是，我晓得。对，它是四川狗。我们离开那个营地之后呢，就没有舍得开空调。现在乐山的温度啊，还好，挺凉快的。但是呢，我们车内呢，因为热，对，现在我们车内给大家看一下多少度了。现在车内的话是将近31度，我的妈！所以我们把所有的窗啊、天窗都打开了。对，所有窗户都打开了，所有窗户，你看。把所有窗户都打开了，现在把门的也打开，不能把门打开，一打开的话，傻六一要会跑出去的。你看，现在又不知道干嘛去了，又在搞破坏了。六一，刚才蒸了一个贝贝南瓜，给六一吃点皮。来，六一，握手。哎，来，真聪明啊！来到家第7天就学会了，是不是？乖乖的哦，不能搞破坏啊！小新，你会做红烧猪蹄吗？就等着吃嘛。那就等着吃。要炖锅盖的甩饭。哇塞，还是有食欲的，不错不错。小齐的手艺真的。从我们房车旅行开始，就变得非常的厉害，红加白，不对，白加绿。但是小齐，我想说一下，猪蹄好像没有炖多久呢，你就把它放进去了。一起炖。准备开始吃饭了。我们的车呢还有39%的电，都不舍得开空调了，也不是不舍得，主要是没有电了。开了的话，明天照明都费劲了，万一没有电的话，水泵都抽不出来。现在呢，只能用这2个风扇，小齐一个头，我一个头，这么吹着，让大家再炖一会儿。完了，风扇都不转了吗？哇，没有用高压锅炖，大概煮了40多分钟。真是那么久，煮了很多次猪蹄，要不就腥，要不就糊掉。这次煮的猪蹄真的是很好吃啊，我也试一下。哎，太好吃了！下去了，六一都闻到味道了。六一下去。咬到自己都不耐烦了，咬不动。萝卜也好吃，特别入味。